我觉得他打击是有策略性的。抓第一个球，结果扫到了右半边，形成了一个飞球。右外野手跑了很长的距离过去，哎呀，结果落地，形成了一个界内球。这时候野垒上跑者已经绕过三垒，右外野手长传回来，真是让人想象不到的一支安打，而且还带有1分的打点，所以马上要换代打。这个时刻，王光辉就在非常戏剧性的一支安打出现之后，漂漂亮亮的功成身退，也把原先在一垒上的彭政闵呢给送了回来。当然，这一分对于兄弟象队来讲是相当的幸运。我要谢谢我们的球迷陪我度过这15年，你们的加油声，你们的呐喊声，是我在球场奋斗的原动力。当你们说王光辉安打全垒打的时候，我非常想要打安打而已。当你们说王光辉我爱你的时候，我更爱你们。